辛苦的赚钱，可以让我们吃饱。也谢谢你每天早上都叫我们起床，还帮我们订早餐。最后，我要谢谢你，可以让我们一家都很开心。妈妈，谢谢你无私的照顾我跟哥哥长大，也为部落奉献出很多，也为家里赚钱。你最近为了工作忙了很多，我会像天使一样带你跳脱出来。谢谢妈妈。谢谢妈妈照顾我，我都已经长